锦瑟，我出嫁后你去哪儿我都不放心。我想好了，我嫁给陆渊哥哥，你呢就嫁给他的贴身侍卫沈度，这样我们主仆俩就能一辈子在一起了。一辈子在一起，这就是前世你定下我催命符的那句话。前世我被小姐轻飘飘的许配给了那个侍卫，婚后3年，沈度对我很好，我以为自己命好，直到后来。沈度，我怀着你的孩子，你疯了吗？玉树，喝了它，你的毒就能解了。乖。好腥啊，沈侍卫！直到后来小姐中毒需孕妇的心头血救治，沈度不顾我和孩子的安危，执意抛心取血，我这才知道他竟对小姐藏了见不得光的心思。锦瑟，沈侍卫一表人才，与你最是相配。虽说他只是个侍卫，可他跟着陆渊哥哥，将来必定前途无量。他配你绰绰有余。回小姐，可奴婢听闻沈侍卫已有心上人，奴婢不敢坏人姻缘，只求留在小姐身边伺候。心上人？你听谁胡说的？他整日跟在陆渊哥哥身边，哪有什么心上人？就算有，不过是个侍卫罢了。有我在，他不敢亏待你。锦瑟，你今日是怎么回事？我好心替你张罗，你倒拿脚起来了。大小姐息怒，这丫头怕是害羞呢。小姐，迎亲的队伍到了，在前厅候着呢。罢了，你若不愿，我也不好强逼你。希望你日后可别哭着来求我。李云舒，好在老天有眼让我重活一世，这一世我们走着瞧吧。小心点，今日是世子与林小姐的大婚之日，见不得血光。血光？当初你为救她加害于我之时，怎么不怕见血光？林小姐想必已经与你提过我俩的婚事了。沈侍卫放心，我已经回绝了小姐。回绝了？是，我只想好好伺候小姐，并无别的念想。你不会是想着攀附世子，做他的侍妾吧？我警告你，世子与林小姐情色和鸣，万万不是你能插足的。在他眼里，我除了嫁给他当替身，就是去爬世子的床。他这是怕我坏了他心爱之人的姻缘。锦瑟姑娘，我虽比不得世子，但也能保你衣食无忧。我俩成婚后，我也可以答应你，绝不纳妾。你不必肖想世子，与我成亲是你最好的选择。沈侍卫多虑了，锦瑟有自知之明，绝不会肖想世子。娘亲抱抱。我的孩子，我那可怜未出生的孩子。锦瑟，恭喜你了。今早沈侍卫特意来向我求娶你，我已经同意了。你之前误会他有心上人，不肯嫁他，现在可愿意了？
瞧你这丫头，高兴得说不出话了。我只是个连卖身契都在别人手里的丫鬟，这吃人的世道，我根本没有拒绝的资格。今日我放你一天假，和沈侍卫出去玩吧，就当是培养感情了。世子妃，属下的职责是保护您和世子殿下，属下不能擅离职守。我与云舒今日只是在府中赏花，不需要你保护。云舒既然开了口，那你就去陪陪你的未婚妻吧。老板，这个包起来。哎呦，这位官爷对夫人可真是爱妻如命啊！夫人好福气啊！锦瑟姑娘，逛了这么久，脚酸了吧？口渴吗？我们进去坐坐。前世我瞎了眼，竟觉得你对主子的过分关注是尽职尽责。你演这出深情戏码，不过是为了稳住我，好利用我这个贴身丫鬟的身份，名正言顺的时刻待在他身边罢了。吃饱了，我要回府。锦瑟姑娘，无论你心里有什么想法，3日后你都必须与我成婚。沈度，你何必如此虚伪？你心里打的什么算盘，非要我扒开了说吗？我听小姐说你喜欢吃红豆酥，特地去南街给你买了点儿，全当是我的歉意。小姐最喜欢吃桃花酥，我也顺手买了，你帮我带给小姐，就当是我们感谢她的成全之恩。不必了，我不喜欢红豆酥。至于桃花酥，你要送就自己去送，别拿我当垫脚石。我就说嘛，那沈度有什么不好？你之前就是犟。你呀，就是个死脑筋。你好好嫁给沈度，日后有我这个世子妃在背后帮你撑腰，这整个世子府里有谁敢欺负你？奴婢明白，多谢小姐恩典。奴婢一定安分守己，绝不辜负小姐的安排。锦瑟啊，咱们做下人的女人图个啥？不就是图个好归宿吗？沈侍卫可是世子爷跟前的红人，世子爷拿他当亲兄弟看呢。假以时日，沈侍卫若是谋了个一官半职，你可就是威风凛凛的官太太了，这可是几辈子修来的福分呢。是啊，绝不辜负你们赐予我的这门好姻缘，我必定要让你们连本带利，用命来偿还。拿着吧，明日你就要出嫁了，这个算我给你添的嫁妆。这镯子哪来的？这是小姐给我添的嫁妆，好看吗？前世她每次喝醉都会对着这只镯子摩挲流泪，那是她娘亲留给未来儿媳妇的传家宝。这一世她竟然迫不及待地把真心捧给了凌云舒，只可惜在凌云舒眼里，这不过是个随手可弃的破石头。怎么了，沈侍卫？你是觉得小姐送我的这只镯子不好看吗？好看。既是世子妃赏你的，你就好好带着吧。沈度，你不会以为这就完了吧？明日我必然要为你和你的好小姐送上一份大礼。新人就位，拜堂。姑娘好福气哦，新郎官一表人才，日后定是大富大贵，儿孙满堂。一拜天地，二拜高堂，
妻对拜，送入洞房。沈大哥，今日大喜，无醉不归。对，咱们兄弟几个今日非得把你灌趴下不可。先回房。锦瑟，今日是你大喜之日，往后好好过日子。多谢小姐恩典。喝杯酒吧，就当是敬小姐的恩情。若不是她，我们也不会有今日。沈都，想见你的心上人吗？我想见小姐。那为什么不去找她呢？她就在暖阁那里等你。你喜欢了她那么久，难道不想亲口告诉她吗？真的。往前走，右转，过了月亮门就是。去吧，去找她。前世你们逼我惨死，今夜该轮到你们身败名裂，血债血偿。别以为世子妃将你赐给我，你就能做我的主。你不过是个掩人耳目的玩意儿，安分守己，方能活命。前世你将我弃如敝履，今生既然你如此深情，我便亲手给你搭一个最大的戏台，让你在心爱之人面前原形毕露。站住！书房重地，世子正与诸位大人议事，闲杂人等不准靠近。大半夜乱闯军机重地，不要命了吗？求两位大哥通报一声，奴婢有10万火急的要事禀告世子爷。你是世子妃身边的丫鬟锦瑟姑娘，今日不是你与沈侍卫的大喜之日吗？怎么跑这儿来了？你这是怎么了？可是出了什么变故？沈都他出事了！沈都怎么了？你别光顾着哭，快说啊！沈都他喝醉了酒，像发了疯一样，非要吵着去找小姐，说是要亲自感谢世子妃的赐婚之恩。我拼了命的拦他，可根本拦不住。大半夜去暖阁找世子妃，这成何体统？两位大哥，我怕他酒后神志不清，冲撞了小姐，求你们赶紧去请世子爷定夺，去晚了恐出无法挽回的大事。你在此等候，不可乱跑，我这就进去禀报。世子爷，出大事了！何事如此惊慌？没看到世子正在处理药物吗？毫无规矩，规矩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说，他敢！沈都当真去找云舒了。回世子爷的话，
沈度他就是喝醉了酒，他或许只是想去感谢小姐的恩情，没有别的意思。感谢恩情？这深更半夜孤男寡女，一个喝醉了酒的带刀侍卫闯进世子妃的暖阁，只是为了感谢恩情，真是天大的笑话！带路去暖阁。去吧，世子爷，去亲眼看看你养的好狗是如何向你最心爱的女人摇尾乞怜的。这一世，我要你们互相撕咬，颜面扫地，不得善终。小姐，我要见小姐。我怎么能穿着这身去见她？云舒，我来了。云舒，你为什么要把我偷偷送你的那个白玉镯子转手赏给锦瑟那个低贱的丫鬟？你难道真的不知道我的心意吗？我喜欢你啊，我默默守了你这么多年。这些大逆不道的胡话，我推都推不开他。陆源哥哥，你快把他弄走啊！陆源，世子来了，世子来了又如何？我与云舒自幼相识，我们之间的情谊并不比你差半分。若你不是顶着这个世子头衔，若你没有这显赫的家世，云舒他定然不会选你，他心里是有我的。好你个沈度，你的这番痴情剖白，比任何穿肠毒药都要致命100倍。你们就一起下地狱吧。我的老天爷，这哪是喝醉酒啊，这简直就是失心疯了！老沈竟敢当着世子爷的面对世子薇说出这种觊觎的大逆不道之言，他这是嫌命长了吗？好一个自幼相识，好一个情谊深厚！本世子把你当成最信任的贴身护卫，提拔你重用你，你竟敢在我的眼皮子底下对我的女人动这种龌龊心思！你把我当成什么了？陆源哥哥，事情根本不是你想的那样，你别听这个疯狗乱咬人。陆源哥哥，我是清白的，我连碰都没让他碰一下，你相信我。你放开我，你这个不要脸的畜生！别过去，云舒，你不用怕的，有我在，今天谁都不能欺负你，就算是世子也不行。我带你走。好，好得很，真是一出深情的好戏。来人，将这个以下犯上、大逆不道的狗奴才给本庶子拿下！都聋了吗？没听到本世子的话吗？给我把他拿下，死活不论！是。陆源哥哥，你千万不能误会我啊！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我发誓，
我根本不知道沈都他竟敢在心里存了这样令人作呕的龌龊心思。他算个什么东西？他不过就是侯府养的一条狗，一个低贱的侍卫。他这种满身泥腥味的下人，如何能与陆渊哥哥你相比？我怎么可能放着你不要，去多看他这种贱命一眼？云舒，你竟是如此看我的。沈都，被自己视若珍宝的人当众践踏自尊，嫌弃低贱，这种滋味不好受吧？你前世为了这个自私愚蠢的女人，狠心剖开我的胸膛取血，如今也该轮到你尝尝这万箭穿心、自食惹果的绝望滋味了。既然你这么喜欢逞英雄，本世子今天就成全你这片深情。世子妃，世子，救我！他疯了，他真的疯了！我怎么在这里？不对劲，今晚我只喝了那杯和平酒，酒里有东西。沈都，本世子自问待你不薄，你就是这么回报本世子的恩情的？世子明鉴，属下是被人陷害的，属下真的不知道自己刚才在干什么。陷害？南府上下，谁敢陷害你这个世子面前的红人？谁又能逼着你冲进主子的房间行苟且之事？世子，属下跟了您整整10年，10年啊！属下对您忠心耿耿，对世子妃更是敬重有加，从不曾见过过半分。今日若不是被人暗中下了烈性春药，属下就算有10个胆子，也绝不会做出如此大逆不道之事。请世子明察秋毫。到底是酒后吐真言，借着酒劲儿发疯，还是真的被人下药？本世子还没瞎。你还敢在这里狡辩？那杯和平酒，锦瑟端来的和平酒，我喝完之后立刻就不省人事了。是他，是锦瑟！竟是锦瑟那个贱人在合卺酒中下了药，是他故意陷害我。世子，你要把他抓起来严刑拷打。世子明鉴，奴婢冤枉啊！和亲酒本就是大婚的礼数，更何况那杯酒是奴婢与沈都一同喝下的。若奴婢真的在酒中下了那种下作的药，奴婢此刻又岂会安然无恙地站在这里？奴婢难道连自己的清白都不顾了吗？若世子不信奴婢的话，尽可派人去检查新房中的酒壶。奴婢一发现沈都醉酒胡闹，吓得魂飞魄散，只顾着拼命跑来找人求救。一路上这么多人都看见了，奴婢根本没有半点机会回去销毁证据。世子大可去查。你闭嘴！你这个毒妇！若不是你动了手脚，我今夜怎会如此失态？你还在狡辩？
我要杀了你！沈都，你为何要这样冤枉我？我究竟做错了什么？你要这样把脏水泼在我身上？今夜本是你我的洞房花烛，我穿着这身嫁衣，满心欢喜的坐在床边等你回来。可你呢？你喝醉了酒，放着新房不带，非要疯了一样跑来找小姐。如今事情败露，你为了推卸责任，又将所有的错都推到我一个弱女子的头上。沈都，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沈侍卫这是疯了吧？自己做了不要脸的丑事，还要怪到锦瑟姑娘头上？可不是嘛，锦瑟姑娘什么都没做，还好心阻止她。哼，刚才来找世子求救的时候，我亲眼看见她在回廊里跑得连摔了好几跤，膝盖都磕破了。要我看啊，怕是沈度平日里就对世子妃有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心思，今晚借着几口黄刀，酒后吐真言，彻底原形毕露了呗。你们胡说，我没有，世子，我真的没有。够了，都给我闭嘴！沈都，你心里若是没有那些龌龊心思，喝再多的酒，吃再猛的药，你也绝不会跑到主子的房里来撒野。沈度酒后失德，以下犯上，意图轻薄世子妃，念其过往苦劳，免其死罪，拖到院中，重打50大板，逐出侯府，永不录用。世子，世子饶命啊！沈都，身败名裂的滋味好受吗？这仅仅是我复仇的第一步，前世的血债，我要你一滴一滴拿命来偿。锦瑟，你好狠！世子，渊哥哥。沈大哥，我也不知道怎么会变成这样。好孩子，别哭了，这不怪你。嬷嬷，沈大哥他怎么能做出这种事？这事儿啊，千错万错都不怪你，是那个沈度不是个东西，竟然敢对世子妃生出那等龌龊心思，真是胆大包天，死不足惜。打吧，狠狠的打，这点痛。比起我前世被生生剖开胸膛取血的痛，什么都算不上。呸！什么狗屁贴身侍卫，竟敢觊觎主子，真是活腻歪了！行了，赶紧扔出去！世子吩咐了，永远不许这脏玩意儿再踏进侯府半步。连你个下贱胚子也敢看我的笑话是不是？去给我把世子叫回来，快去啊！哎呦，我的活祖宗啊，你可别折腾了，当心伤了自个儿的身子。1个月了，自从那晚以后，世子搬去了前院书房，整整1个月再也没踏进我这院子半步。世子那是在气头上，等气消了，自然就回来了。您是正房嫡妻呀。气消！我听外面那些下人都在传，他们说世子已经暗中递了休书回我娘家。只等我爹回信，就要把我扫地出门了。嬷嬷，我该怎么办？我绝对不能失去世子妃的位子。
狗咬狗的戏码真是百看不厌。凌云舒，失去恩宠和权力的滋味，是不是比死还难受？琴瑟，奴婢在，小姐有何吩咐？你说，陆渊哥哥是不是真的厌弃我了？他是不是再也不会原谅我了？小姐多虑了，怎么会呢？世子与小姐自幼情投意合，如今不过是一时拉不下脸，再赌一口气罢了。赌气？他连我的面都不肯见，连我说句话都不愿听。小姐试想，世子虽然面上冷落，可若是小姐突然出了什么要紧的事，世子哪怕再有天大的虎气，怕是也会急得第一个冲过来看望你。对了，前几日奴婢去前院领月钱，偶然听见前院的侍卫在闲聊。他们说什么了？快告诉我！奴婢听见他们说，世子私下里曾向嬷嬷打听过小姐的近况，问您这几日吃得如何，睡得好不好。你说的可是真的？他真的向嬷嬷打听我了？奴婢就算有天大的胆子，也万万不敢拿这种事来欺瞒小姐。世子心中定然还是记挂着小姐的，只是男人家好面子，需要个台阶下。所以小姐啊，您可千万要好好保重身子。若是小姐在这个节骨眼上病了，世子怕是心疼都来不及，哪里还顾得上生气呢？前世你用装病来争宠，今生我便亲自为你铺好这条黄泉路。快去前院通报世子，再去请大夫，小姐昏过去了。老天爷，保佑啊！千万不能有事，千万不能有事！大夫，您快说说，我家小姐这到底是怎么了？前几日还好好的，怎么突然就病得起不来了？夫人这脉象沉细而阔，气血逆乱，这根本不是寻常的风寒之症，而是中毒之象啊！中毒？这怎么可能？好端端的人在府里待着，连将门都没出过一步，怎么会中毒？大夫，你可看仔细了！老朽行医30余载，岂会连中毒都看不出来？敢问嬷嬷，小姐最近可是误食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或是接触了什么外来的诡异物件？没有啊，小姐入口的东西都是老奴亲自一双眼睛盯着的，绝不可能出岔子。这世子妃被下毒，可是掉脑袋的泼溅大事。要是小姐真出了什么三长两短，咱们这一屋子的下人，就是有18个脑袋也不够世子砍的呀！大夫，你医术高明，妙手回春，求求你发发慈悲，一定要救救我家小姐。只要能救活，侯府必有重谢，绝不亏待您。嬷嬷快起！所幸这毒虽然来势汹汹，但好在剂量不大，尚有救治的可能。只是都愣着干什么？还不赶紧滚出去！没有我的吩咐，谁也不许踏进这屋子半步。是。大夫，现在没有外人了，您有话直说。只是什么？到底需要什么名贵的药材？百年人参，还是极品鹿茸？侯府库房里应有尽有。寻常的药石皆无用，此毒极其阴损，必须以至阴至纯之物作为药引，方能将毒性从心脉中彻底拔除。究竟是什么药引？您快说啊！需要孕妇的心头血。来了，前世那晚要了我命的催命符，终于要端上来。孕妇的心头血，这简直是邪术！
这青天白日的，你让咱们上哪儿去这种伤天害理的药引去？老朽只管看病开方，至于这药引找不找得到，怎么去找，那是侯府府上的事儿，与老朽毫无干系。只是老朽必须提醒嬷嬷一句，这毒拖不得3日。3日之内，若没有这心头血作为药引熬制入药，毒血一旦攻心，便是大罗金仙下凡，也救不回世子妃的命了。3日，只有3日，这可怎么向世子交代？果然与前世一模一样。沈都，我的孩子！凌云舒，为了挽回世子的心，为了保住你的荣华富贵，你连装中毒这种戏码都能演得如此极真，什么伤天害理的事都敢做。可你却从来没想过，为了你这可笑的争宠，会导致一个无辜的女人被活活抛心，导致一个尚未出世的孩子化为一滩血水。这一世，我要让你们亲口尝尝自己种下的恶果。大夫慢走，今日辛苦您跑这一趟了。姑娘客气了。姑娘是个绝顶聪明的人，这药方既已开出，能不能成事，就看府上的造化了。大夫的吩咐奴婢记下了，夜路难行，您多保重。网已经撒下，诱饵也已备好，接下来就看这群贪婪的恶狼如何自相残杀，自寻死路了。你再说一遍，世子妃中的是什么毒？需要什么药引？回世子，世子妃所中中毒极为罕见，乃是西域奇毒。若要解毒，寻常药材皆无用处，必须以极阳之血做药引。太医，您就直说吧，到底是什么极阳之血？只要能救世子妃，侯府什么寻不到？这极阳之血，便是孕妇的心头血。啊！孕妇的心头血！荒谬！简直是一派胡言！你是让本世子去杀人吗？世子息怒，世子息怒！下官医术浅薄，实在想不出第二种解毒之法。若无此药引，世子妃怕是撑不过3日啊！嬷嬷，老奴在。此事绝不可外传，你立刻暗中去查一查，府中上下可有女使或仆妇身怀6甲？老奴这就去办。果然，哪怕换了一世，他们骨子里的自私与残忍也从未变过。为了保住自己的利益，别人的一尸两命，在他们眼里不过是轻飘飘的一句话。太医先下去吧，在府中偏房候着，没有我的命令，半步不许离开。是，下官告退。这侯府就像是一个吃人的怪物，所有人都戴着伪善的面具。世子如此，凌云舒如此，沈度更是如此。药方已经开出，大王已经落下。沈度，你最好还有那么点良心，否则你的死期到了。站住！世子有令，沈度已被逐出侯府，任何人不得放他进去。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探望世子妃？世子亲口吩咐的，若是放你进去，我们兄弟俩的腿都要被打断。快滚！让开！不知死活的狗东西，真以为自己还是世子的贴身侍卫？你现在不过是一条丧家之犬！
云舒，我的云舒，你现在到底怎么样了？是不是很痛？世子那个无情无义的人，真的会尽心尽力救你吗？不，我必须亲眼看到你平安。世子下令封锁了消息，但侯府人多嘴杂，世子妃病危的消息，这2天应该已经传到沈度耳朵里了。以沈度对林云舒那种病态的痴恋，他绝对不可能坐视不管。即使世子拦着，他也会像条疯狗一样想尽办法钻进来。世子顾不上与林云舒的芥蒂，日夜守在床边，只不过是做给外人看的深情戏码。一旦涉及自身利益，他的深情就会原形无路。而沈度，你的死期不远。来了。是你。沈侍卫半夜翻墙入府，若是被护院发现，只怕会被当成贼人，直接乱棍打死。闭嘴！别跟我废话！小姐呢？她怎么样了？我听闻她病得很重，到底出了什么事？小姐中了毒，太医来看过了，毒性极劣。中毒？怎么会中毒？太医怎么说？大夫说了，明日若是还找不到药引，小姐必死无疑，神仙难救。不可能，云舒不会死的，她不能死。什么药引？不管是什么奇珍异宝，我拼了这条命也要弄来！快告诉我！沈度，你对小姐还真是用情至深哦。休要胡言乱语！我是主子的侍卫，为主子效死本就是分内之事。分内之事？分内之事需要你半夜翻墙，满身是血的趴在这里。你既然这么喜欢小姐，喜欢到可以连命都不要，那你当初又为何答应她要娶我为妻？是，我喜欢她。从我第一天进侯府，我就发誓要一辈子守护她。至于娶你，因为这是她的要求，只要是她想要的，无论是什么，我一定会替她完成。更何况，娶了你这个她的贴身丫鬟，我也能名正言顺地进出内院，离她更近一些。你不过是我用来靠近她的一个踏板罢了。踏板？替身？前世我信了你的深情，为你生儿育女，最后却落得被你剖心取血的下场，竟是为了这么可笑的理由。沈度，你不得好死！我以为经过前世的剖心之痛，重生归来，我已经彻底将心冷藏，不会再有任何情绪了。可直到亲耳听见沈度承认，他从头到尾只把我当成一件工具，一个跳板，我才发现，我还是恨他的自私，恨他的残忍，恨他亲手杀死了我们前世那个未出世的孩子。大夫说，能解小姐奇毒的药引是孕妇的心头血。你说什么？孕妇的？没错，但若是取了心头血，那孕妇必定撑不住，这相当于是以命换命的法子。前世你为了救她，毫不犹豫地放弃了我，如今这一世没有了我这个现成的药引，你要如何驱邪呢？你会退缩吗？我去找。你要为了小姐去杀人吗？去杀一个素不相识、身怀6甲的无辜女人？只要能救她，只要能救云舒，我什么都愿意做。下18层地狱也好，被千刀万剐也罢，哪怕是要我杀尽天下人，我也在所不惜。
好，很好。神都，你果然没有让我失望。你的深情终究会将你活活勒死。你也该为我们上辈子的孩子血债血偿了。这里是100两白银，卖你媳妇儿一条命。100两，大爷，您说真的？可她肚子里还怀着我的种啊！当家的，不行啊，这可是你的亲骨肉啊！大爷，求求您发发慈悲，放过我们吧！你欠了独孤一屁股债，明天他们就要砍你的手脚，拿了这100两，你才能活命。卖，我卖！大爷您随便带走，是死是活都跟我没关系了。不要！前世的噩梦重演了，陆渊，你果然还是这般道貌岸然，草菅人命。世子，我把人带来了，药引找到了，现在可以救小姐了吗？把人带进偏房，让太医准备动手，动作干净点，别弄脏了侯府的地面。你们以为这是救命的良药，却不知道这是我为你们精心准备的断头台。报官的差人也该到了。心头血来了，我有救了，我的荣华富贵保住了。小姐别怕，你很快就能恢复了。只要有新鲜的孕妇心头血为引，云舒一定能长命百岁。你们这是杀人！救命啊！我的孩子！求求你们放过我吧，我马上就要生了。神都，前世你为了他抛开我的心，今生我也要你尝尝万劫不复的滋味。闭嘴！能用你的贱命换我家小姐的安康，是你3生修来的福分。住手！都别动，京兆府办案。沈度，有人告你强掳民妇，意图杀人害命。哼，如今人赃并获，跟本官走一趟吧。拿下！放开我！你们好大的胆子！我是为了救人，让我先救小姐，她快不行了！救人？你睁大你的狗眼看看，
哪有用杀人的方式去救人的？这女人不过一条贱命，她怎么比得上我家小姐千金之躯？她能用命救小姐，那是她的造化，是她的福气。福气，沈都，今日我就让你把这福气连本带利的咽下去。福气？那你问问他，这福气他要不要？我不要，我不要这福气！你是个畜生！人证物证俱在，带走。周大人，擅闯侯府抓人，你可想过后果？世子息怒，下官只是秉公办案。不过，听闻世子妃身患恶疾，需以人命做药引，民间有意多是为了钱财招摇撞骗，手法狠毒。为保世子妃凤体无摇，下官特意请来了太医院的孙太医，为世子妃重新诊断。不用了，侯府自会处理，不劳周大人费心。事关一条人命的案子，尤医的诊断便是关键物证。孙太医，请吧。前世的苦果，今日终于要一笔一笔的清算。我真的快不行了，不用看了。孙太医，世子妃究竟是何绝症，竟需要孕妇心头血来救？回世子周大人，世子妃确实中了一种慢性毒药，但毒性急切，并不严重，根本无性命之忧，更遑论需要什么心头血。只需老朽开几副清热解毒的药，喝下静养几日，便能痊愈。好一个中毒，好一个孕妇心头血，竟敢把本世子当猴耍！那个江湖游医呢？给本世子押过来！回世子，那个游医他见势不妙，早就跑了。传令下去，今日之事，谁敢走漏半点风声，乱棍打死！听说了吗？世子妃根本没病，她那是故意装病，想试探世子心里有没有她呢。呸！什么世子府，简直就是草菅人命！为了一个装病的女人，百姓们的命都不当命。你们都想错了，依我看呐，世子妃和那个侍卫本就有私情，不然那侍卫疯了不成？冒着午门问斩的死罪去替他抓孕妇取血。安北侯教出来的好儿子，臣惶恐。堂堂世子府天子脚下，强掳民妇，私设刑堂，差点闹出一尸两命的惨状。朕今日倒要问问你，这天下
到底是朕的天下，还是你安北侯府的天下？陛下息怒，臣万死。是臣教子无方，臣管教不严，求陛下念在老臣往日微薄的功劳份上，降罪责罚，从重责罚。责罚？朕看你这侯爷的位置是不想当了。哼！世子禁足3月，罚俸1年；安北侯教子无方，罚俸半年。至于那个侍卫，既然已经判了斩刑，就照律例执行，不必再审。臣领旨。退朝。干的好事！你为了一个女人，让整个侯府跟着你蒙羞，让我在陛下面前抬不起头。父亲息怒，儿子知错了。知错？你以为一句知错就能挽回颜面？侯府可不止你一个儿子。既然你没用，连自己后院都管不好，我不介换一个有用的来做这个位置。林小姐，世子的休书已经给了你，从今往后，你与安北侯府再无瓜葛，赶紧走吧，别脏了门前的地。不，我不走，元郎不会这么对我的，我是世子妃，我要见世子。还当自己是主子呢？你现在不过是个名声烂透的下堂妻，人人唾弃。来人，关门！吃吧，还真当自己是大小姐呢。伺候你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我想喝口热茶。热茶？呸！你一个被休回来的破鞋，让整个林家跟着你丢尽了脸，还想喝热茶？有口骚饭，饿不死你就不错了。为什么我是高高在上的世子妃，怎么会沦落到这个地步？前世的孽，今生终于要彻底了结了。管家，这是我的赎身钱，1分不少。你倒是好手段，能在这个节骨眼上全身而退。罢了，这是你的卖身契，拿走吧。这丫头命真大，府里闹出这么大事儿，她居然全虚全影的出去了。出去又能怎样？一个无依无靠的孤女，外面哪有那么好混？
那扇门里埋葬着我前世卑微如蝼蚁的性命，也埋葬着我重生后步步为营的算计。尘归尘，土归土，前世今生，恩怨两清。姑娘，这荒山野岭的，你一个人要去哪儿啊？大爷，我往前走，想找个能安家的地方。再往前走10里地有个落云村，那地方山清水秀，乡亲们也实在，姑娘可以去看看。多谢大爷指路。赶了足足3天的路，远离京城百里之遥，总算快要到了。拿去舔舔嘴。没有侯府的规矩束缚，没有吃人的阴谋诡计，连这里的风都是自由的。姑娘，你是打哪儿来呀？来咱们这穷乡僻壤有啥事？村长爷爷，我是逃难来的孤女，想在咱们村买2亩薄田，安个家过日子。成啊，村东头正好有2亩空地，你要是不嫌弃，就划给你吧。多谢村长收留，我还想请村里的木匠师傅帮我盖一间青瓦土墙的小屋。哈哈哈，好说好说，咱们村的木匠手艺好着呢，保管给你盖得严严实实。大叔，歇会儿吧，喝口水润润嗓子。谢谢姑娘。这活计快干完了，今儿下午就能上梁。姑娘，我在这儿干了这几天的活儿，怎么一直没见你家大人啊？没有大人，就我一个。哦，一个人也挺好，落得个清静。静静的简直不像是人间，倒像是我偷来的另一个世界。春日播种，夏日结果，这泥土的芬芳渗进心底，终于将前世留下的那些伤痕慢慢抚平了。要怪，就怪你肚子里这块肉投错了胎。云舒需要心头血，这是你们母子唯一的价值。从前在侯府，我是低人一等的丫鬟，一言细行都要小心翼翼，生怕触怒主子。后来被迫嫁给沈度，连腹中孩儿都成了他讨好凌云舒的牺牲品。可在这里，我不再是谁的奴婢，不再是谁的妻子，我只是锦瑟，一个普普通通的乡间女子。我自由了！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不用藏起满心的恨意，不用在深夜被剖心的剧痛惊醒。我可以大声笑，可以放声哭，可以光着脚踩在泥土里。这些在侯府看来不成体统的事，于我而言，
却是前世今生都求而不得的自由。锦瑟丫头，起这么早呢？大娘，您怎么过来了？今儿早上刚蒸出锅的白面馒头，我估摸着你一个人懒得生火，趁热给你端几个过来尝尝鲜。谢谢大娘，您总是这么照顾我。嗨，这算啥照顾？远亲不如近邻嘛。锦瑟姑娘，大娘自留地里新摘的菜，给你拿些过来。大娘，您自己留着吃就行，总给我送，我都不好意思了。大娘的热心肠就是这样，心里也跟着暖烘烘的。锦瑟姑娘啊，你一个水灵灵的大姑娘，孤身一人在外头不容易，往后有啥难处尽管跟大娘说，千万别客气，就把大娘当自家人。我记下了，大娘。唉，我家那口子走得早，留下我跟儿子相依为命。这小子现在在镇上当伙计，1个月才回来一趟。我一个人守着几亩地，日子虽说清苦些，但好在踏实。对了，你听说了吗？村东头老李家的闺女，昨儿个相亲又黄了。听说是因为嫌男方家里没牛。起初我还不习惯这些东家长西家短的唠嗑，听多了反倒觉得亲切。那些琐碎的、无用的闲话，恰恰是这世间最真实的烟火气，是我曾经最渴望的安宁。锦瑟姑姑，锦瑟姑姑在浇花呀！你们几个小皮猴又不在家午休，跑出来野。来，一人一块，不许抢。谢谢姑姑，姑姑最好了。他们的眼睛清澈透亮，没有侯府里的算计与虚伪，像山间的清泉，洗去了我心头最后一丝阴霾。姑姑，给你，这是我们在后山摘的最漂亮的花。谢谢你，姑姑很喜欢。若是他能平安降生，该也是这般天真浪漫。娘亲，他怀着小短腿扑进我怀里，喊我娘亲，会扯着我的犀角要糖吃，会在暮春的风里追着蝴蝶跑。我的心口依旧会泛起细密的疼，可我明白，那不再是刻骨铭心的恨，而是永远无法填补的淡淡的怅然。我知道前世的债我已经讨回来了，沈度、凌云舒、陆渊，那些视我性命如草沫的人，都已自食恶果。我不该再困在过去的仇恨里，蹉跎了往后的岁月。可那个孩子，那个甚至来不及睁眼看看这个世界的孩子，是我永远无法释怀的遗憾。他是我前世唯一的骨血，也是我被最亲近的人亲手夺走的性命。孩儿，今天是初一，娘给你做了你爱吃的素糕，尝尝甜不甜？娘现在过得很好，这里没人欺负娘，这里的风很轻，吹在身上暖洋洋的。对了，村口那只总是懒洋洋晒太阳的老猫，今天又偷吃了张大娘家的鱼干，被张大娘追着跑了半条街呢。若是你在，定然会觉得好玩，跟着它满地跑吧。孩儿，娘现在很安稳，你不必再挂念。若有来生，挑个好人家，平平安安的长大。有时夜深人静，我会点一盏灯，坐在牌位前，一坐就是大半夜。孩儿，娘有好多话，前世来不及对你说，娘真的很抱歉，没能保护好你。那日娘好疼，可娘更怕你疼。那些人被鲜血和仇恨蒙蔽了眼，他们剥夺了娘把你带到这个世界的权利。
你是不是在跟娘打招呼？你知不知道，娘其实一直记得，你在我腹中第一次胎动的时候，我有多欢喜。那是我在侯府那个冰冷的地狱里感受到的唯一的一丝温暖和光亮。娘哭够了，以后娘只笑给你看。那些眼泪流干了，心里反而敞亮了。往后的路，我会带着你的那份好好走下去。锦瑟丫头，在家不？大娘来看你啦。刚从地里摘的嫩黄瓜，还有些新鲜挖出的春笋，给你送点来尝个鲜。大娘您太客气了，正愁中午没什么下饭的菜呢。丫头，这是供的谁呀？怎么连个名字都没有写？一个故人，走得早，不便立字，只能在心里念着。这牌位连个名讳都没有，逢年过节的，香火能受得到吗？能的，他知道我在这儿，他一直陪着我。唉，你这丫头也是个苦命人，一个人在这异乡过活，心里定然定装了不少委屈吧？都过去了，大娘，我现在觉得这日子极好，能吃饱穿暖便知足了。没有了侯府的勾心斗角，没有了前世的血海深仇，日子就这般慢悠悠地过着。从京城逃离，仿佛是从地狱回到了人间。在这里呼吸的每一口空气，都是自由的味道。你们乡下人不知道，京城里最近可是出了惊天大案。什么大案？快说说！莫不是哪位大官倒台了？听说安北侯府惹上大麻烦了，那世子爷的贴身侍卫竟然干出了丧尽天良的勾当，连皇上都惊动了。那侍卫名叫沈度，胆大包天，竟然在大街上强掳怀孕的民妇，手里拿着刀，扬言要剖心取血。天哪！活生生取心头血，这是人干的事儿吗？简直是畜生啊！可不是嘛！听说是为了给侯府里什么贵人做药引子，幸亏官府的人直去破门入，把那畜生人赃并获了。呸！这家不图，下有过！皇上听闻此事，雷霆震怒，亲自下的令，判了斩立决。听说今天午时就在午门外问斩呢。那种恶徒死有余辜，仗着主子撑腰草菅人命，这下遭报应了吧？听说那沈度临死前还在刑上大喊着什么小姐的名字，刽子手可不管那些，手起刀落，咔嚓一下，人头落地。沈度死了。小姐，救我！我都是为了你啊！你跟他们说，是我为了救你。沈度，那个亲手剖开我胸膛的恶魔，那个至死都活在对凌云舒偏执痴恋里的疯子，终于死在了他心心念念的小姐面前，这报应真好。沈度死了，我心里竟掀不起半点波澜。于我而言，沈度早在前世我闭上双眼感受着线流尽的那一刻就已经死透了。今日传来的死讯，不过是给这段孽缘画上了一个迟来的句号。我竟然连他的脸都想不起来了。那个曾让我又怕又恨夜不能寐的人，终于彻底从我的生命里被抹去了，连一丝痕迹都不剩。
雪落无声，却能覆盖屋顶，覆盖田地，也覆盖了前世今生所有的恩怨忧愁。大雪过后，便是新生。宝宝，仇人已经伏法了，那些欺负过我们、伤害过我们的人，都得到了应有的报应。娘亲现在过得很好，每一天都很安心，很自由。你在那边也不要害怕，好吗？来世找个好人家投胎，别再遇见娘亲这样护不住你的人了。什么世子妃？世子爷早就写了休书，你现在就是个败坏门风、被休弃的下堂妇，赶紧滚回你的林家去吧！世子，陆渊，你出来见我，我是被冤枉的，你不能这么绝情。林氏，你心肠歹毒，惹下弥天大祸，败坏我侯府名声，让你活着滚回娘家，已经是本柱子最大的仁慈。再敢喧哗，乱棍打死！假的，当初的海誓山盟都是假的。陆渊，你这个薄情寡义的畜生！哟，这不是咱们高高在上、风光无限的世子妃姐姐吗？怎么落魄成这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了？真是让妹妹看了心疼啊！闭嘴！这些低贱的庶出也敢来看我的笑话？笑话？你才是天大的笑话！你把我们林家的脸都丢尽了，因为你的丑事，你妹妹们的婚事都受了牵连，林家成了全京城的笑柄。我是嫡女，我是侯府明媒正娶的。主母面前，哪有你个下堂妇顶嘴的份儿？还不跪下认错？以后每日只给他送一顿馊饭，死不了就行。派人盯紧了，别让他跑出去丢人现眼。世子妃，我怎么会死在这个肮脏的地方？世子妃，这虎狼之药虽能逼真的伪装中毒之象，但极其损耗气血，大伤根本。世子妃三思啊！世子，救我，带我走！慎独，慎独！侯府的那些烂账，连同那些腐烂透坛的人，终于都彻底结束了。从今往后，只有锦瑟，只有属于我的广阔天地。冬天的菜格外甜，霜打过之后入口脆嫩，是这乡间难得的滋味。锦瑟丫头，锦瑟丫头，你快停下！大娘给你说个稀罕事儿。大娘，您慢点跑，当心脚下的霜滑。什么事儿这么急？我今儿个一大早去镇上赶集，听那些从京城来的布商说，京城里出大事了。京城的事与我们这小地方有什么相干？怎么不相干？你猜怎么着？那个什么安北侯府的世子妃病死了。啊，可不是嘛！听说死得可惨了，被休弃回了娘家，身边连个伺候的人都没有，活活病死在下人房里。那侯府连个像样的棺材都没给，直接把破袍子卷了，扔到了乱葬岗。哎呦，真是作孽呀！
豪门大户的心肠真是比冰还硬。丫头，丫头，你咋了？是不是冻着了？没事，大娘，外面风大，我只是觉得有些冷。行行行，你快进屋暖和暖和。这大冷天的，我那儿还有些新烙饼，一会儿给你拿2个来。那个让我恨了2辈子，害死我腹中孩儿的小姐，终于死了。可奇怪的是，我并没有觉得解脱，也没有觉得痛快。那些刻骨铭心的恨意，像是在这几个月的平淡岁月里，被一点一点磨蚀掉了。恨一个人太久，恨已经成了我生命的一部分。如今他不在了，连带着那份执念也成了空。也许这就是放下的开始吧。来人，人都死哪儿去了？不知道本世子的禁足期已经满了吗？哎呦，世子爷醒了，有什么吩咐啊？瞎了你们的狗眼！看看这院子脏成什么样了，还不赶紧滚过来打扫！再去厨房给我端一碗热参汤来。世子爷，您还以为这是半年前呢？厨房的参汤那都是留给二公子补身子用的。至于这院子嘛，咱们兄弟俩还要赶着去给二公子劈柴。您要是嫌脏，就自己扫扫呗。放肆！你是个什么东西，敢这么跟我说话？我可是安北侯府的世子，未来的侯爷。世子爷，您就别做梦了。满京城谁不知道，因为您纵容手下侍卫强掳民妇，又惹出心头血那档子丑事，皇上龙颜大怒，侯爷早就发话了，以后这侯府上下都听二公爷的调遣。您呐，就是一个顶着空名头的摆设，还真把自己当棵葱了。父亲，您听听外面那些狗奴才说的话，他们竟敢爬到儿子头上撒野，你快把他们乱棍打死！他们说的都是本侯的吩咐。你为了一个愚蠢恶毒的女人，纵容侍卫在京城种地杀人放火，让我们整个安北侯府在朝堂上声名扫地。皇上已经驳回了你参与秋猎的折子，你难道还看不明白吗？父亲，儿子知错了，儿子已经被禁足了这么久，那凌云叔也已经被休妻病死了，皇上的气也该消了吧？消气？因为你的狂妄自负，侯府百年清誉毁于一旦。从前那些围着你阿谀奉承的朝臣，如今躲我们像躲瘟神一样。你世子的名头暂且留着，府中大小事包括兵权交接，以后全部交由你二弟打理。你就在这书房里好生反省，没有我的命令，不许踏出府门半步。摆设。我陆渊筹谋半生，经营官场多年，最终竟成了一个摆设。权势、名声，我什么都没了，什么都没了。凌云舒，你这个蠢货，你毁了本世子的一生！呸！失心疯了吧？大半夜叫一个跑了的丫鬟名字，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有人说他在书房发疯，有人说他念我的名字，可是我根本不想知道。我在意的只有眼前这些花儿明日会不会开。锦瑟丫头，快别忙活了，大娘今天可是给你带天大的好消息来了。大娘，您又拿鸡蛋来，我上次给您的布还没穿呢。鸡蛋算什么？丫头，大娘今天是来你说媒的。隔壁李家村的那个李秀才，人老实本分，家里还有10亩良田。他上回在集市上见了你一面，魂儿都快没了，托我一定要来问问你的意思。大娘，
您的好意我心领了，只是我一个人自由自在惯了，暂时不想考虑这些事。哎呀，女人哪能一辈子不嫁人呢？你长得这么俊，手脚又勤快，一个人过多可惜啊！大娘，不可惜，我现在有田种，有花看，不用看人脸色，也不用提心吊胆，这样的日子千金不换，逃离了那个吃人的侯府，不用再理会那些丑陋的算计与权谋。我在这乡间的日子，每一天都越过越舒心。春日里的山野到处都是生机，这些在侯府主子眼里不值一钱的野草，却是我如今最期盼的美味。真凉快。锦瑟姐姐，快下来跟我们一起抓鱼啊！姐姐，你看，我抓到大鱼了！你们当心点儿，别滑倒了！我不下去了，我就在这儿看着你们。夏日的蝉鸣，清澈的河水，孩子们肆无忌惮的笑声，这一切是那么真实，那么鲜活。锦瑟姑娘，今年新酿的米酒，第一坛给你送来尝尝，这可是我祖传的方子。大娘您太客气了，快进来坐，正好我刚蒸了馒头，您就在这儿一起吃饭吧。哎呦，你这丫头，自己一个人还整这么丰盛，这日子过得比村头地主还讲究。大娘，多谢您这些日子一直照我，要不是您，我一个人在这儿，怕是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这杯我敬您。说这话就见外了，邻里邻居的，互相帮衬是应该的。来，喝。好甜，比上回货郎卖的那种甜多了。那是自然，我酿的米酒，整个落云村找不出第二家。不过这酒后劲儿可不小，你别看它甜，就猛灌。瞧瞧瞧瞧，才2杯就红成这样，你这丫头酒量还不如我老婆子。我从前没怎么喝过酒。以前的事儿不提了，以后想喝多少就喝多少，反正在自己家里没人管得着。这月亮真好，我跟我们家那个死老头子刚成亲那会儿也是这样的好月亮。他呀笨手笨脚的，结婚头1年说要给我梳头，结果梳了半个时辰都没梳好，还扯断了我好几根头发。我当时气得要命，回头一看他那张慌张的脸，又忍不住笑出声来。不说这些了，继续喝。米酒甜甜的，后劲却大，不过上头的感觉并不难受，反而暖暖的，让人想多说几句话，多听几个故事。丫头，天不早了，我先回去了，你也早点歇着。大娘，您萝卜别忘了，那是给你留的，明天早上切丝炒着吃，甜得很。闲话家常，月色温柔，这样的日子胜过世间万千繁华。今年冬天的雪下得格外大，大雪封山，反而让我觉得前所未有的安心。卖针头线脑、胭脂水粉，各种杂货喽！小哥，你这儿可有书？姑娘要买书？乡下地方识字的可不多，我这只有几本收来的旧游记和诗集，还有本讲农业的。你若要，便宜给你。多谢，我全要了。
我的字写得不好，连笔锋都没有，但这一笔一画都是我自己的，不再是主子赏赐的，不再是替人抄写的。我渐渐学会了放下，学会了与过去和解，学会了好好爱自己。前世的仇恨就像一根淬了毒的刺，深深扎在我心头2辈子，日日夜夜疼得我喘不过气。如今那根刺终于被彻底拔去，伤口在慢慢愈合，虽然留下了印记，却时刻提醒着我曾经受过的苦。也正是这些印记让我更加珍惜如今这来之不如意的安稳与自由。我不再是那个任人摆布的侯府丫鬟，不再是那个被丈夫背叛、被主子剥夺性命的可怜人。我只是我，一个完完全全为自己而活的锦瑟。花木七夕，真是一年好时节。我在院里种上了一棵桃树，一棵李树，只盼着来年春暖花开时，能有一树繁花相伴。桃3李4，要等上好几年才能吃到自己种的果子。可是我不急，现在的我有的是时间，有的是耐心，去等待一颗种子生根发芽。锦瑟姑娘，忙着呢。张大娘，您怎么又拿东西来？快进来坐。你这丫头，干起农活来比村里的汉子还拼命。看着你这日子越过越红火，大娘心里也替你高兴。多亏了大娘平日里的照应。锦瑟啊，你一个人在住着，虽然清静，可终究是个女人家。若是能找个知冷知热的男人作伴，帮你挑挑水、劈劈柴，这日子才算圆满啊。大娘，我如今这样一个人吃饱全家不饿就很好了。傻孩子，哪有女人不嫁人的？前村的李秀才，还有镇上打铁的王掌柜，都跟我打听过你呢。你生的标致，人又勤快。大娘，您的好意我心领了，但我真的没有嫁人的打算。不是我不相信世间有真情，也不是不渴望陪伴，只是前世的伤太深，深到连根都烂了。锦瑟，此生我定不负你。为了云舒，只能牺牲你了。我早已没有多余的心力再去爱任何一个人，爱一个人太累，要去猜测他的心思，要小心翼翼的讨好，要患得患失，要掏心掏肺，最后换来的可能只是一场万劫不复的空。我不想再试了，我只想守着这一方小院，一亩薄田，安安稳稳的度过余生，不问世事，不念过往，不畏将来。你这性子啊，看着温温柔柔的，骨子里却比石头还倔。大娘不劝你了，你自己过得舒心就好。谢谢大娘。阿弥陀佛，施主，眉宇间戾气散尽，终得解脱，善哉善哉。师父谬赞了，小女子不过是个寻常村妇，求个3餐温饱罢了。前世因，今世果，恩怨已了，执念已消，施主往后的路皆是坦途。他竟能看透我是带着前世记忆重活一世的人。放下屠刀，立地成佛，放下仇恨，方得大自在。施主历经劫波，如今已做到了放下仇恨，往后的岁月只需随心而活，便是圆满。师父，放下了仇恨，那放下了遗憾吗？遗憾？大仇得报，我以为我会彻底轻松。可是，每当夜深人静，我总会想起那个未能来得及睁眼看看这个世界的孩子。我的孩子，
求求你放过我的孩子！那是我身上掉下来的一块肉啊，我护不住他，是我欠他的，这份遗憾该如何放下？遗憾亦是执念，执念既消，遗憾自散。施主，你心中一直挂念的那个孩子，早已转世投胎，去了好人家，他有了新的父母，有了新的缘分。你若一直用悲伤困住自己，他在那边反而会感到不安呢。转世投胎，去了好人家。阿弥陀佛。恩怨已了，执念已消。是啊，那个无辜的孩子，也许真的已经投胎转世了。他有了疼爱他的父母，有一生安稳的岁月。我不该再用自己的愧疚和遗憾去困住他，更不该困住我自己。我这一世的重生，是为了救赎，而不是为了永远背负枷锁。前世的执念，今生的仇恨，都在这只镯子里了。如今，也是时候给他一个了结。从此以后，这世间再无任何东西能牵绊我。天高海阔，我锦瑟彻底自由了。锦瑟丫头，大娘刚熬好的红豆羹，趁热喝。劳烦大娘总是惦记着我，闻着就香。快喝吧，暖暖胃。抓不到我，看到你了，我看到你了。真好，平淡、真实、热气腾腾。前世的我，曾无数次在深夜里偷偷看着那只镯子，幻想着有一天，沈独会亲手为我戴上它，娶我过门。那时候多傻，以为他对我笑一笑就是喜欢，以为他多看我一两眼就是在意。直到死过一次，我才终于明白，他的眼里从来都只有高高在上的凌云术。不过都不重要了，那些虚伪的、恶毒的、自私的人，都已经付出了惨痛的代价，化作了黄土。而我，在历经了2世的苦难与挣扎后，终于在这一方小院里找到了属于我自己的万家灯火。